二胡定弦 DA 是参考四条弦的小提琴中间的两个音而来的。可是呢，有一些乐曲呢比较特殊的调性，二胡也可以提高它的定弦，提高半音变成升 D 升 A， 或者是因为乐曲的需要，比如说二泉映月、听松、满江红这种曲子，好，它是属于比较低沉的乐曲，好，这种风格的关系，也可以把二胡的弦调低半音变成 C 升 C 升 G， 或者是调低一个全音变成 C G。今天要介绍的这个曲子呢，是毛不易的《消愁》。毛不易他的声音比较浑厚，所以呢，我今天一样选择琴筒比较大的低音二胡来演奏。低音二胡的定弦 G D， 可是这个曲子它是升 G 调，很少看到吧？啊，你比较熟悉的就是 G 调索瑞弦。好，那这个曲子呢，因为它是升 G 调，所以我就用低音二胡，原来是定 G D， 把它升高半音变成升 G 升 D， 因为是升 G 调，所以定弦是哆嗦弦。你想清楚了吗？建议大家可以看看他的歌词，一杯敬朝阳，一杯敬月光，一杯敬过往，一杯敬自己。好，我好会喝。